我们有几天没来这边，这边这个塘都被拆完了，都被拆平了，又来晚了。你看这里还有鱼呢，不知道是什么鱼，摸一摸。哦呦哦呦，罗非鱼。我看一下这条还挺大条的。这咸淡水的罗非好吃啊！这是海水哈，这个是罗非鱼，咸水罗非好吃的很。但是我们今天刚下来，本身也不差鱼吃，给它放在这里吧。这里有一个，感觉看起来不大。几天没挖螃蟹，吃饭的工具都生锈。我去，小看了咪一只。你说这里他拆迁他也不通知我嘞，是吧？好歹让我们捡2个大的。滚！快来快来！老刺激了。老刺激的刺激，在这下面，我直接就能看到螃蟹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了没有？哦，看到了没有？看见了，它爬进去了，哎，爬进去了，好了，完了，我这石头一放下去，它压死。这咋个整？哟，你说你这老弟，咋这么会挑地方呢？哦，它越来越往里面钻了。这不是给我增加难题吗？哎，跑不掉啦，还钻不？嘿，掉啦，嘿，哦呦，好凶啊！简单又刺激。哎呀，都是在这里废养殖场这里抓啊！这只得回家抢救一下，已经在流水了，被压的，这个脚都被压的动不了了。那也不是我压的，它自己要往下面钻的，怪不了我。回家抢救一下。我感觉这里面可能还有。哦，这里面还有一只。还有一只啊？还有一只。这只不是很大，这只不大。这只不大。相机低一点，在这。在这看到吧？这不大，出来呀！有你这么胆小的吗？为什么卡在这里？我根本都看不见这个角度。来了！哎，这只比刚才这只小多了，2两。这些螃蟹都是养殖场里面跑出来的，养殖场一拆，剩下螃蟹它就顺着水流往外跑了。这是一只死的吗？活的死的。哎，大老弟，哦，卧在这里、啊。你咋躲在这呢？这比挖洞简单多了吧？它藏得多隐蔽。呦，不知道会不会从那边给爬了。
来了，不大。嘿，烟仔蟹，哎，这认真看一下，烟仔蟹，这个应该是个大一点的，总不能全抓小的吧？太热了。挺深的，半个钩。哇！应该是到。哇，果然是个大螃蟹，还是得挖大的洞，它才有住大的螃蟹。它这出不来呢，可能需要我帮忙一下。你会不会被夹？不会，这种螃蟹，简单的不能再简单了。出来了，来了，哎，6两，漂亮，都像这么大的就好了。今天已经半桶了。先开始哗啦哗啦哗啦响。哦，那里有一只，我看见了，哪里？这里。哦，哎呀，紧张啥？紧张啥？按住了。哦，哎呀！它速度好快，你速度也快。哦，这酸爽。哦，怎么形容这个酸爽有多爽？很多人没体验被螃蟹夹，就刚才这样一下就出血了，快得很，很快的，甚至可能刚才很多朋友都没看见那个螃蟹出招，就只看见我躺枪了。哦，好深一大口子，很深很深。就这样的2两的小螃蟹，夹得鲜血淋淋的。来，这只啊，有人瞎了没有？这是考眼力的时候。哦呦，速度好快。为什么都是这么快速度的？给它走，太小了。我伸手过去，它就得咔咔咔又给我来一下。好嘞，搞定。哦，哦，哇，这么大一个，我的天哪！水里摸一摸，惊喜总会有啊！哎，这只得有个1斤3、4，够大吧？洗回家，到中午这个水都是烫的，很烫脚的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吧。今天真的是有大也有小。哎，我去，这只被压的，已经领盒半了。哦，这个小的也领盒半。这几个一会儿就先抢救一下，就这些吧。小的2两，大的1斤多，这个没有1到1斤。视频到这里了哈，拜拜，下次见。